萧亚轩晒脸伤近照，自我鼓励脸蛋快好，公开与黄浩互动感情成谜。萧亚轩晒出两张近照，罕见提到自己被狗咬伤的近况。附文 My baby face bless get better soon, but I already see it coming。看似伤情有所好转，经历了大半年的康复，萧亚轩自我鼓励打气。萧亚轩窝在沙发里，高扎丸子头，手拿冰袋敷伤口，闭着眼睛。气色好转，一扫阴霾，整个人变积极，不再像前几个月那般颓废。网友纷纷在评论区给萧亚轩留言打气，赶快好起来，大家等着他。不少网友的关注点却在萧亚轩艾特的账号，其中便有小16岁男友黄浩。近几个月萧亚轩黄浩相当低调，社交账号鲜少互动，不似往日般晒恩爱合照，暂停一下是否意味着彻底分开，感情何去何从，无人得知。